雨后秋凉，总会想起老朋友。他累吗？他好吗？山高路远，噗噗带上新朋友，手拉手去看望。哎，你们怎么来横店了呢？噗噗，怎么还是一大一小呢？看得到路吗？很热吧？哎呦，谢谢谢谢，我也有礼物要送给你们。嗯，等等等等，你看红包，开心吗？哦，他管钱呀，这里面没有钱，别想太多。给你看看这是什么？有机会一起回成都，好不好？我也很久没有回去了。谢谢你们的花，这个是什么？我要打开是吗？哦，这是糯米做的吗？我非常喜欢吃糯米，好可爱。谢谢你们来探班，我们一起合个影吧。走走走，这这这，哎，为什么还要拿走你的袋子？你也太可爱了。再合个影吧。我们生来不同，相识像一个意外。我们又是同类，都是很努力的小孩。拜拜，我们成都见，好不好？再见了，俊俊。不要回头，你要加油。带着小小鼓励，消失在夜色里。而在另一个平行时空，小噗噗诞生了，他会带着爱在成都长大，待到重逢时一起去看